我国每年有60万人死于冠心病，120万人死于脑梗死和脑溢血，其中 80% 的病例是由血管中形成血栓所致的。但是血栓的形成有一个过程，在前期并不容易发现。有什么办法能够预防血栓的形成呢？今天要给大家推荐一个生活中常见的食品，别看它不起眼，它可是具有超强的溶发功效哦。小纳豆的大功效，截至2006年，世界各国的科学家、学者发表纳豆研究论文及实验报告，已多达50000余篇。美国心脑血管专家说，在他们一生的研究中，纳豆和纳豆激酶是新开发出用于预防和心脑血管及相关疾病最安全、最有效的溶栓剂。国际血栓联合会确信，长期食用纳豆是日本人长寿的主要原因之一。纳豆中含有多种活性物质，而其中的纳豆激酶可直接分解血栓，其溶栓效果相当于鸟激酶。纳豆激酶对血栓的作用时间长达8-12小时，然而鸟激酶的作用时间只有30分钟，鸟激酶只能注射，纳豆激酶既可注射也可口服，而且可以在毛细血管中发挥作用。纳豆在日本已食用了1000年，是一种安全食用的血栓预防剂。纳豆也是世界230多种普通食品中唯一能溶解血栓的食品。科学研究发现，日本人之所以健康长寿，其中小小的纳豆功不可没。说了这么多纳豆的好处，纳豆是什么呢？其实纳豆的祖籍在中国，我们中国的名称叫豆豉，大约始于秦汉，在唐朝的时候由中国传到日本，他们将豆豉更名为纳豆。1980年日本仓敷大学科学部部长、世界洋行教授首次从230种食品中发现纳豆是唯一能溶解血栓的食品。他将脑血栓患者常服的血栓药放在一定量的人造血栓上，经过一个晚上的时间才能溶解。然而一粒纳豆放在同样的人造血栓上，仅3小时就将同样量的血栓全部溶解了。此外，纳豆能够溶解已经形成的血栓，在人体内的有效作用时间比血栓溶剂长4个小时以上，最长可达12个小时。每天吃100到200克纳豆可预防血栓类疾病，常吃纳豆能防隐性血栓。我国每年有60万人死于冠心病，120万人死于脑梗死和脑溢血，其中 80% 的病例是由血管中形成血栓所致的。大量的临床医学实验证明，冰冻30杯1日之寒，患者发病前往往有一个隐性血栓病变过程，当他们继续恶化时就会形成真正的血栓。而纳豆中所含的纳豆菌、卵磷脂、亚油酸等能够排除血液中的甘油三酯等化学物质，尤其能化解隐性血栓，起到净化血液、使血液流动顺畅等作用。如果想达到溶血栓的效果，晚餐吃纳豆效果更好。李红教授说，实验表明，食用纳豆在1-8小时内，纳豆激酶才会发挥溶解血栓的功能。而脑梗、心梗的发病时间多为每日清晨和每周的周一，因此每晚尤其周日晚餐吃纳豆效果更好。同时吃纳豆最好生吃，要比熟吃效果好。豆豉的药用与治病，豆豉不但可以溶栓，还有很多其他的功用。我国古时即以豆豉作为一味中药，中医学认为豆豉性味苦、寒、无毒，归肺、胃经，具有解表清热、透症解毒的功效，主治风热头痛、胸闷烦呕、痰多虚乏。专家认为豆豉有淡豆豉、炒香豉、青豆豉等，因炮制不同，性质也不尽相同，用清汤、桑叶同治的则药性微温，未用其他药物同治者，其痛发力很弱，若要发表作用强，则还需依靠麻黄、苏叶的作用。入药治病则多用淡豆豉。豆豉入药治病，古代医圣张仲景在《伤寒论》中首次记载豆豉入方间，名方栀子豉汤从古到今一直被医界沿用。
民间最常用的是豆豉治感冒、头痛发热，食疗房间以香葱、炒豆豉、生姜煎汤，趁热服下，感冒很快就会好转。这三种既是食品又是药物，在流行性感冒发病季节，可以将其当作菜肴经常食用，有很好的预防作用。这三种食物在我国古代的药典中早有记载，被称为葱豉汤，是感冒的传统名方煎，豆豉与栀子配伍，药典中称为栀子豉汤，专治发热吐泻、烦闷不能入睡的病症。古医书记载，用豆豉、栀子水煎去渣，每服半盏，得土积郁。豆豉和大蒜各等量，研合为丸服用，可治去瘀。豆豉炒香研末，以香油调和外敷，则有消散单毒的功效。另外，当服用药物过量时，可以用豆豉煎至灌服，常能减轻不良反应。好书推荐，营养专家的健身寄语二，聚焦脑血管保健。本书对当前危害人类健康最为严重的心血管病的危害因素与膳食关系密切的疾病，诸如高血脂、动脉硬化、高血压、糖尿病、血液粘稠、中风、冠心病等现代文明并发病的新概念与防治进行了重点介绍，阐明了人的脑与心脏功能的特点与发病先兆信号，着重叙述了心血管疾病与饮食防治方法，对于食疗及日常饮食依据做了详尽阐述，既强调食物是最好的良药，又阐明了饮食不当不但不利于健康，还可以导致疾病以及患病时的饮食依据，购书详情下方。本文部分内容选自营养专家的健身寄语二，聚焦脑血管保健，中国中医药出版社出版，李永海编著，金亚成审定，最终解释权归原作者所有，请勿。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